Hello. Everyone here? Is everyone here? Anyone say hi? Hi Nada, how are you today? Nagamiko. Oh, shout out for Naga, by the way.
Okay, hi everyone. So how are you today? Hey, banana, 你好啊。Hey, Dominic, my best moderator. How are you today? 臭猫头鹰安安哦。Hi, thank you for dropping by my stream. You are welcome. It's nice to meet you, Nada. So how are you? How's your stream, by the way? It's so nice to meet you all. And okay, so today is another day for a candidate dinner with someone brawling here. Okay, so today we are going to have a interview podcast with this otaku. Otaku. okay, 你又开始萌了，男人。火焰啊。你说有点猫啊，他的那个就应该是网络的问题。对，就是today stream so fun. Yeah, it's fun. Hello everyone. So, yes, someone who didn't know, so Michael is my main is interview podcast, which is I will interview some YouTubers from around the world and have a chit chat with them to know more about them. And let our viewers to follow them, okay? And for today, oh my god, this one, I don't need to introduce him formally because he's just a dickhead. he is my best buddy, by the way. Let's welcome our next Tsubasa. Hello, my name is Next Tsubasa. I'm talking for a bit Chinese, but my English is not very good. Well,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 Next. Okay, hello, good evening, good night, or good evening or not. Banana, 你帮我打电话给红毛丹一下。can anyone help me call a hospital ambulance? He's going crazy. by the way, hi Next, how are you today? 安安哦，小内是。那么我简短用中文跟大家介绍一下哦。小 Ness 是一位刚出道的新人麻痹，然后他是一只又不像死神又不像天使的死神天使。我是混血儿，好不好？没有，怎么不像？你真的不像，你像是那种在海边走来走去脱衣服的那一种。我的。你有看到我现在身上是黑色的吗？那黑色衣服是什么？那就是衣服来的，好不好？没有，那一个发光，你就没东西啊。No， 我还有翅膀，我可以遮住。啊，红烧鸡翅膀啊，那不错。红烧你个头！我把你尾巴摘下来，我吃掉它。今天是 meme 赞助吗 ？Yeah， thank you for meme for sponsor us this meal. I think you must be like Milo. Well done. Oh my god, too hyper. You need to drink more drink. I need to hydrate. Yeah. Okay, so everyone, today we are going to interview this dead god named Next Tsubasa. He's also a Malaysian VTuber. So everyone can go follow him on his Twitch channel if you want. Please, but please support him. He's actually a new VTuber from Malaysia.So nice to meet him. Hello. So before this, let us have an introduction with Next. 哎，男人，那么 okay,、sure. 你先用华语介绍一下自己哦。我要介绍自己啊 ，OK。好，哎，大家好，美珍一片。我是 Next Tsubasa， 大家可以叫我小 Next， 我是个人比较喜欢大家叫我小 Next 啊。然后我的年龄大家就不用知道了，我也忘记我几岁了。然后我个人虽然是死神啊和那一个天使的合种，就是混血儿，但是我是超怕鬼的。哎，你们就当做我是一个怕鬼的死神就好了。那么考夫不可以接近你。啊，对，考夫是简直是不能接近我那只鬼。啊，考夫啊，考夫啊，如果你有听到的话，考夫啊，如果你有在看的话，记得这个男人，你来找他晚上。No
cannot， 我虽然是收灵魂的，但是我也怕鬼。OK， 记得这一个。Okay. So 小兰安安，顾听安安，我这里看他的样子好萌啊，是我的问题？没有啊，没有啊，是他的网络问题。呀呀呀，是我的这边的网络可能有点问题，导致我现在很萌。呀，一百就当做我是在要接近消失中的小林就好。呀、yeah, ，if I， 大家，他这也是他的一个出简难难讲好听是网络不好，讲难听一点就是他在。诱惑你，你看一层朦胧扑朔迷离，看不到他真正的脸，大家不知道他到底是帅是长什么样子，衣服扒光了，大家也不知道他长什么样，没有这样子的好不好？笑死的小 Next， 对，那么小 Next 啊，by the way guys， for today we will mainly speak in Chinese， but we will going to translate a little bit about him as well. So no worry. And 那么小奈斯第一个问题，我一直很想问你啊。对对对。你的中文名字叫小尼斯吗？对对。你跟尼斯湖水怪有没有什么亲戚关系？其实我这个在我直播很多次讲，别把尼斯湖海怪跟着我的名字推到一起谈好不好？那只是一个大怪咖好不好？其实没有关系的，完全没有关系的，只是刚好就是想到是小 next 嘛 ，next 字刚好就尼字，然后 x 字就想要四就尼斯咯。OK， 还是尼斯湖水怪的表弟确认？不是 ，no。哎，那么好吧，我认识小 Ness 这个臭男人也已经好几个月了嘛，应该有四个月了吧？嗯，没有了，应该是三个月。我记得我出道过后一个月过后你才来出道我。对呀、啊，因为那时候我才刚回来呀。对呀、啊、对呀、啊，那时候我对 B 圈完全一无所知。你不是一无所知，你是消失太久，不知道现在的状况。对，我连天、我连现在以前那些马逼长什么样子，我现在都不知道了。这一段剪掉。嘿。这一段剪掉。那么，我起来了。哇老。不要，哇！不要这样哎、欸，不要这样！哎呦。OK。然后，来简单问你一下哦。嗯。那么你出道两个月，三个月，四个月了吗？算是第四个月了，因为我是五月一号开始嘛。嗯，对。嗯。那感觉如何？感觉呀、啊，如果这样坦白说，就是，可能还没有正式的，就是怎样讲啊？看到我直播开始有多人这样子，我个人是觉得还 OK。感觉是蛮不错，就这样讲啊，那个感觉就是，可能还没有看到很大的特别的一个突出的感觉了，只是觉得我自己还需要更加的努力。关于我的这个 ，Everyone go support him, please go follow his tweet。我的这个直播这一方面，哈哈。Everyone， 不过在这里面也是有发现到我自己也有潜在的一些技术啦，出现了一些某些技术方面的一些进步这样子。嗯，你就画图进步啊？对啊，对啊。其实也讲真的，就是自从当上巫医过后，我也没有想到我会突然之间把我封存已久的画画的那个能力拿回出来。之前是完全没有想过，当巫医过后就是没有想到要画画的，就是可能就是啊。再就是直接玩、就是以游戏的方式来去做 VTuber， 等直到后面的时候有发现到，哎，我竟然可以在画画这一边就是拿上来，然后让我自己可以一直画着下去。嗯哼，这是我目前觉得最大的一个突变，我没有想到的一个事情啦。那么你基因突变？啊，这不是一突变，好不好？我突变只是一个假设，我找不到一个词语比较好的词语去讲这个。OK，、那么这位基因突变先生哈，那么我问你啊，来，我们接下来就进入一个正式的问题，大家也可以多多追随他的推特啊 ，Everyone please follow his Twitter and Twitch。I already put the link on the comment section. Please go follow him. He can speak English.No worry, everything will be fine.
Yeah, I will try to looking for English for you all. A little bit also can, but sometimes I will do like Google translation to you all. Yeah, it's okay. So, 然后来第一个问题。你是怎样认识麦克的？然后你对麦克的印象如何？OK 啦，要跟你直接我就坦白说初印象了。等稍等一下，在我们开始聊这一个之前呢，来放一点音乐。哦，原来你没有开音乐。不是，这个音乐太普通了。来，OK， 来我们怎么说呢？来我们放一点比较激昂一点的音乐哈。OK， 好，来，然后你可以坐下来好好跟我们聊了。OK， 我来，我看有，你是要听一下音乐。OK， 好。OK， 现在就我可以开始讲了。可以，可以，请。OK， 如果这边就算是比较坦白说啦，其实因为那个时候我刚开始走 V 之前，其实我还没有真正的去认识到其他的V 这样子，只是默默的去看他们的直播。而算是来讲，麦克应该是算是第三个啊，对，第三个突然之间就是跑来私信找我这样子啊，然后就他就自我介绍啊，然后就我就讲他是麦克这样子，然后给我第一个感觉哦，他是。怎么这个人半夜不会睡觉来找我？那些人就是干嘛？难道是什么鬼人来的？他给我的初印象是这一个。OK， 但当然我自己本人是不大喜啊，就是不会很容易拒绝人家这样子，就也会一起就是下围聊一聊，然后正式去了解这样子一个人。我就发现到其实，麦克的人就是蛮不错聊这样子的，而且也是蛮对于新人那边还是蛮热心的一个。前辈对我来讲是一个蛮热心的一个前辈啊，当然就后面也是在群里面被人家带坏，可以算是被人家带坏吗？但是就对我来讲，我就是给他也是称为一个礼貌料理了。你这是以我目前的印象了哈。我恨你。就那礼貌那里啊，但是其实讲够礼貌的话，你应该是知道我觉得 compare 跟礼貌，我会觉得你更加像另外一只东西。OK， 要熊啊！你不要逼我打你哦！你要逼我打你哦！你在那边跟我讲个，OK， 你知道我都已经开贝多芬了，噔噔噔噔了。但是那三条线去了。嗯，哇，应该是这样子吧，那个表情。你猫料理不错，你别你猫头鹰，你的猫头鹰料理，你要不要跟我讲那么多？哎，不过，原来你对我有这种印象哦。是真的，就因为毕竟那个时候半夜嘛，我就是想到底有谁会半夜突然之间没睡不会睡觉？我啊。对，就对一个完全还没有认识的时候啊，然后突然间是，哎，不会很奇怪吗？不会应该是下午还是早上还是睡觉之前的吗？我没有，这个就是我最印象了。我没有在管的哦。我认真讲，我没有在管你几点呢。明白，因为以前我也是有这样子做过。没有，因为、就是、我只要是有人还活着，我就去找他讲话的，不管几点。然后我应该算是我是第一个你认识的前所谓俗称的前辈吗？还是应该不算是第一个？其实讲认识一开始，如果是讲认识的话，那一位小姐，我知道你要讲那一位小姐是吗？哎，没有，其实讲真正的、真正有一次有联系到的是 D 姐了。啊，弟弟他不算 V 啦，也不算 V 啦，但是他主播啊，就两年啊，主播里面就连 DJ 是我一个联动。他开始，你看这家伙开始 lag 了，这家伙语音开始 lag 了。就多嘛的，
就这么的，需要等几的。OK， 好了吗？好吗 ？OK 吗？阿哥林奈，麦克公被插位。好了好了 ，OK 吗？可以啊，可以。啊，对，就如果是讲是 DJ 解说是第一个，就是早上我来联动的，那时候也是我吓到了一下，哎，为什么 DJ 会找我？因为。死神料理很好吃。什么死神料理？哦，对，我自己做的料理是蛮不错的，好吧？你没有看我翻白眼，已经翻到天空外太空了。那么好了，那么既然你都已经讲我了嘛，那么啊，那么第一个 B 的前辈，你觉得是谁？什么？第一个 B， 你有讲话的 B 前辈。第一个讲话的 V 前辈，让我想一想啊。秋月琪，其实秋月琪，我是讲真的，我只是在YouTube 里面，就是说看他的直播的时候在跟他聊过吧，但是没有真正的这样子，好像在语音里面聊过天是没有啊，讲真的。OK， 那么是谁？啊啦，就是麦克是第一个了，好不好？好嘞。哦，我就知道他想要听的是这句话，好不好？他讲，你想看？我有点不想讲出来这句话，我一直想要封住我嘴巴，不是就？没有，你想太多了，先生。不过就是 ，Okay, guys, so he said I am the first senpai he met. Okay, very good. I'm very proud. I am a very good senpai. OK， 那么让我来以前辈的身份来给你点一个评哦。嗯。第一印象啊，第一印象。嗯。我对你的第一印象呢 ？The first impression about me or to you？ 嗯。这男人会不会怕我？哦，这个我知道。你还很怕，就这样。不好意思，打扰了。我就真的很怕人家，人家以为我是什么怪人还是什么东西啊！我会怕，我就想要跟你讲话也要礼貌一点呢、啊。哦，就如果是认识了，我觉得哦，可以不用礼貌一点了，对不对？啊，是认识了哦，就臭小子一个、啊，就这样了呀。啊，臭你个头！不过我认真讲，你算是一个你是我看过。我忘记我是怎样去认识你，还是我私聊你，还是什么？不过，我对你的第一印象就是你蛮有礼貌的。应该对刚刚开始认识的人，我是这样子啊。你蛮有礼貌，而且你也是很好聊的。因为当时有其他新人超难聊的。啊，这个，反正我也没有在说谁。反正我没有说谁，所以没关系。我也没有在说谁，所以这个我觉得说出来一个没无差了。嗯哼，明白。然后跟你熟了之后，我真的只是觉得你是一个讲讲啊，有一点变态，可是又有一点变态，可是又人很好的男人。什么叫变态？哪一方面变态？星海了，你说，对星海的执着。啊，对对对对对，这个另外一事，好不好？那是游戏。He is in love with a Genshin character called Gogomi. Oh yeah, Gogomi, my first waifu. And he even tell me that. 哎，算了，我就不要破坏你的形象，比较。No 真的直接回事，我形象好不好，给我一点面子。先讲你你一直讲你一直讲你要星海的大腿。Yeah， 别这样子，那个是我那一方面的兴趣，好不好？ OK， 那个就 skip 掉。 OK， 啊，可以把这个剪掉吗？等下。回不去了。啊，不过来问你，认真问你第一个问题啊，第二个问题，你是在什么情况下知道 VTuber 呢？又怎样去想要当这个职业的呢？OK 啦，其实 before 讲做 VTuber 之前，我应该也是有跟朋友啊说我是实况主播来的。其实以前我是实况主播，但是
现在那个频道是完全被删除了啦，哦，大家应该是看不到以前，应该是找不到以前留下来的痕迹了，我基本上教导完了 OK。 然后只是那个时候认识到 VTuber 的时候，第一个 VTuber 我认识的 VTuber， 不要讲 Kizuna Ella 哈，那个我不算他。我第一个真正认识其实是知道的是 Mr. Niji 三 G EN 的 Mr. 我们会讲第一，我们会讲他的。对，他是我，是啊，不要讲。没关系，我替你推特捞。啊啊，对，就其实就是我啊，第一个就是啊，知道 Mr. 这一个 character 就是在那个直播那边，那个时候是有人分享，然后我就奇怪，怎么我的 Facebook 里面这样多人分享这个Mr. 的图啊，然后没有其他的 V， 但是那时候就是有一些就是好奇跑去看，我就哎看到他，我就不错，然后就自己上网自己去再去啊。看他们的那一些讲啊，就是他们的那个活动那一些，我就觉得哎很不错，而且他们又打游戏又很厉害，然后啊他的直播很有趣，这是我知道 V 的那个时候。然后之所以会啊当上 V 的话啦，是因为我自己本身有很早就已经有画过我自己属于我自己的一个 character， 就是现在的这一个 Next Subasa 的这个 character， 其实很早之前我已经有画了，我也很希望他可以出现在漫画或者出现在动画，想要制作他出来，但这个是以前的一个想法，我本来以为是打算是完全放弃掉这一个想法就算了，就只是画放在那边就好了，不知道我竟然给我想到这个东西，就是诶我可以把我这个角色当 V 给他复活过来，就我会开始在那Subasa这个身份的原因是，我真的是很希望我的这一个啊这个 character 这天使死神真的是像活过来这样子。然后我看你的推特，我看到很想打人。那是萌萌的，别去在意那个 internet 那个网速的问题，你去啊警告一下那个网速，你可以快一点吗？不是，我看你我是讲你的推特啊。啊哈！我看你推特，我看到很想打人。怎么嘞？泼那么多食物的照片。哦。哎，食物好吃，好不好？哦、by the way， 我是一个男人。By the way, guys, this is the drawing for Misa by Next。这是之前 Misa 宣布出来哦。Misa 宣布毕业的时候呢，这位先生他画的。Very very pretty, right?Very pretty, right? My Twitter has more food. I know, Kason, I know. That's why I really don't want to comment about it. There's another girl called Chewer. I'm almost going to block her because of too many food. 你们你不 Mr. 对很难过，不过你看他画的好不好看，我们的眼泪 Mr. looks great， yeah， 画的很好看， nice right， so follow his Twitch by the way。 OK， 对啊，就其实讲真的，如果没有 Mr. 没有认识 Mr. 我也没有想过可能没有像现在这样子当上啊，确实有可能 maybe 讲没有认识 Mr. 我应该也没有机会，就是后面来确定当这个 V 这样子，也没有认识到 V 这样子。Mr. 是算是我第一个认识的 V。没有啊，你也有没有？我觉得你还是有机会当 V 啊，你不是 coser 咯？也对啦，哎，那个是以前的事情。我要跟你聊这个。嗯哼，我想跟你聊这个，所以你当 coser 多久？有4年多5年了，那个时候有化妆吗？有啊，我说化妆了，口红。口红是男生的那个样子，唇膏啊。不是唇膏，就是他有一种色，他其实有色码是给专门给男生的。那个时候我是比较突然挑那个有一点点带一点层层底这样子的一个口红的，那个是比较显色，for给男生。但Mr. 毕业直播的时候，我眼睛都是哭肿了。啊，对 ，Banana 是专门看《尼基三季》的。真的，讲到毕业是说是他毕业，
那边是真的很心痛了，对来讲真的。所以等下为什么会出来直接叫画这一个，然后在 Animagaki 当天的时候把东西拍出去。Thank you, the little necromancer for the follow. Necro, how are you today? Let me give you a shout out. Necro is also a VTuber from Sweden. Necro 是一个来自那个叫瑞典的 VTuber. Oh, hello. The little necromancer. Don't may you give me, don't may you help me give him a shout out?Hey, Necro, how are you today? So we are going to interview this Malaysian YouTuber Connect, also my junior. So he's a very nice. Oh, no. Hold on. 出状况，还没事。Okay, so let me show you again, Necro. This is what he draw.然后我看到那个后面的背景，我还是很想笑。那个素材是我给的，那个免费素材是我给的。然后，这位先生他本来要用别的背景的，结果他的师傅小生小姐说一句：“用小王给的免费素材就可以了。”哎，你这样子，我那个时候的那个背景我是真的比较差一点。其实我还在练习这画那个人物了。背景我觉得慢慢来啊，就不要想那么多啊。然后呢，那么我要来跟你聊一下另外一幅画。啊，现在讲这一幅画，我是有一点啊，你应该明白我的意思啊。你应该明白我的意思啊，不过就是管他的，反正就是画而已。你应该知道我在讲哪一幅画哦。哦，我知道，我应该是大概一秒放出来。Oh my god！ 讲，生日快乐，秋月琪小姐。This is also another drawing from Next as well, and this girl is called Akizuki Inori from a Malaysia YouTuber. 嗯哼。She is famous enough, so I don't think. I think later, I will put the link on the. Yeah, I will put her link on the comment later. 来，要不要介绍一下这张图？这张图？嗯。哦，其实秋月琪前辈也算。啊，不用。其实在我的台不需要前辈的。其实就怎样说啊，就他。他算是我第一个知道的麻痹，算是我第一个知道的麻痹。虽然是说我是有时常去他台，但是我到现在其实还不大有勇气去最大面去找他聊天这样子啊。因为我本身是一个社恐的人啊，就这样子。你要不要听一个比较残酷的事实？我已经讲 ，I already 我已经当 V 两年了，我还没有跟他讲过话。不过就这当做我画这个，就当做我是一个粉丝来去给他一个祝福这样子啦。这位小姐有一点难接近，因为她太红了，所以就是她真的很有名啊，所以就是真的有一点难接近哈。不过希望有一天有朝一日能联动，就一起联动。来，我要看你的黑历史。什么鬼？来，你到底在讲什么？你不要跟我讲，你已经瘦了来几个黑历史。我确实存了好几张哎。好的。你知道我现在在翻你的推特吗？OK。那就我牛，就是为什么我看你的推特看到我在打人呢？哎，对，是我，原来现在你才开始翻我推特啊。OK， 有一张让我很。让我非常想非常爱的稍等我一下，我找我的推特一下。我忘记存档，我那边有一点不见掉，我找我的推特。不过我想问你啊，你画图啊，你学画画多久了？其实讲真的啦，我是停画停了五年多，但是这真自己学画的话才不到三四年这样子吧，两三年这样子吧。那很好啊。
我都是自己自学化了，其实，因为因为一些家里的事情，我以前没有办法。我这、啊、我这个就不需要讲太多，如果你不想聊了。对呀、啊。因为这一个我知道他的故事啊，所以就我就不说的。然后来下一张图。这一张图应该是我最开心的。讲。Thank you, Nets. 谢谢小 Nets 帮我画这张图。哦，这一个，啊，你给我看到的像这个图嘞，我其实背景稍微换了一个，来发过给你，来拿来。等下先拿，我觉得这一个反而会稍微比之前好，应该是稍微简单一点，但是反而不会这样乱。Yeah, thank you, Nets, for drawing me the 800 subscribe.Banner, I really like it. So cute, right? Okay, let me tell you something next. When if my Twitch reach 500, I want to commission you another one. 500? 500. Oh, Twitch, okay. 如果我的图集破500订阅，我要找你。Okay.500追随啊，500追。OK。不过 after that 定是500追随，可能不是全身啊。我随便拿一张我画的图给你就好，好可爱，对不对啊？你看他画到很赞呢。然后给你看一个东西哦，这里，he is very detailed. He added the VTubers that we are close with into the server.Into this picture, actually. Like you can see Kofu-san at the back. Mumu the jellyfish, also a VTuber from Taiwan on the back. The Japanese VTuber Seifi-kun below my butt. himself with wings beside my leg. Yue Yu-jie-jie, my moderator, around my leg. My sister Kyuneko, also at the leg.My little brother, An-An, as an owl. Lastly, and also, Ing-Ban Yu-Gi, the senpai, under the yellow box. He is very detailed, actually. Oh, also my daddy, Mobula Fasten, the stingray. If your Twitch 500, I will give you 3 premium. 你讲啊 Kason, 我先跟你记住啊，这个。然后你觉得这个，你自己觉得你画，你给这张图打几分？But for me, if let's say for like full mark 了五分啊吼，五分的话，其实我目前其实给他一个2.5至三分了。一百？如果是讲100分的话，within for 100的话，应该有50到60了，大概是这样子。50到60啊。啊，因为其实我对我自己的要求，其实对自己的要求其实蛮高一下下。我会给你70分啊，其实。因为真的很棒啊。OK 啊，对，我也是会可能会，当然会越来越进步，关于这一方面的。画多进步的多嘛，对不对？呀，就像你应该有看到我画画的那个，对不对？OK, 然后最后一个，你可以把你今天的那个稿给我吗？今天的，我给你两个了，一个是我最近把它画出来的。OK, 行。然后啊，还有一个是我需要 save 的那个，因为其实我在。OK, so there's another one he want to show us. I think this one is very cool.臭弟弟，我恨你。I hate you, my little brother. 丹丹 ，the drawing of my little brother An An。所以你感觉这如何？好了。
哎、欸，不是这个，换另外一个。这一个我不满意他的背景，我直接点掉背景。我刚刚先给你 disco 了，用那一个，用那一个。OK。这个我不满意背景，我真的我直接吐血。我本来还想问你背景啊。Cannot, 这个背景我完全吐血了。OK, as his request, we try to do this. Quite pretty, it's like a universe or something like that, 很像宇宙啊，什么万物之灵什么之类的。啊、这个会 quite more better a bit, 这个会好一点点。没有啊，那个 banana 落泪了就不用说了，自己觉得开心就好了。Sugoi, that's there. 然后。按按啊，嘿嘿，你黑屁眼，你就是一只猫头鹰，你就是一只猫头鹰，我的臭弟弟就是一只猫头鹰，就这样。然后你画了多久？我这个这其实用了一个两三天的时间了，如果分开来算的话，如果一起算的话，等一下先啊，你大概你用它的时间，其实我画它的人物草稿的话画了一天，然后线稿一天，然后颜色上色大概一天，其实啊不，大概两个钟，大概有六到六，应该是测了七个钟啊，七个钟多。Hi Kai, how are you today? Welcome to the stream. 凯是菲律宾 YouTuber。Hello, Hi, my name is Max.Yeah, he is Nick. He's our Malaysian YouTuber and also my buddy. Dom, may you help me give him a shout out? Wait. 我给他打个广告一下。OK, 我管理员帮我改了。哦，管理员帮我打广告了，对，那好。就到。OK, 有。很好，那么你觉得这张图你给他几分？哎，这一张的话呢，其实恐配一点点的话，应该这个图，我到应该有七十多分这样子，我这个给他。你画我的就五十分，你画你。画我臭弟弟也就七十分，我难过了，心结了。没有这样子啊，因为毕竟你那个时候画的时候，你的那一幅是我第一次直接画插图，好不好？画这样大幅，我是第一次。然后，毕竟我到现在我还是觉得我应该还可以画得更好，关于那一幅图的。心结了。而且讲真的，因为那天的时候，这边小生不在，好 OK。其实。就是这幅图我没有跑去问小生的意见，我直接弄好了过去，我怕小生骂我。你的哪一个？我的、啊、你的那一幅。我心结。不过安安这一分我也是没有，因为其实安安这个是因为 after 画了 Mista 过后才画的嘛，就稍微有拿捏到一些上色的那些技巧那一些，所以得帅会稍微好过你的那一幅，你的那一幅是在Mista 之前嘛，对不对？当然啦，下次给我的比较好一点点。心结了啊！心结了吧？我靠，他走掉了。他是他那只小小只的那个是可以吃的吗？哎妈的！我的小叶子啊，那个是我的小叶子啊，不可以吃啊，它很可爱啊。可以吃。那是他的主菜的饼干，我现在很好吃哦，真的。啊，面包啊，爱吃啊。哦，我还面包爱吃。哦 ，I'm very sad now. I'm doing okay, just chilling for now before trading. Ooh, good luck, Kyrie. It's been a while since you come to my channel, by the way. Long time no see. 哎，然后，我真的对你心结哦。为什么？好啦，我三百追随了，你帮我画了。啊，500不是吗？降价300。No, 你。400。过后再聊这个。我恨你。我会。
Because I also want to drawing my one 嘛，我也是要拜点我自己的嘛，可不可以？安安啊，我觉得你也很想被我 ban 哦。安安啊，我就觉得你很想被我 ban 哦。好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来问他一个其他问题啊。嗯，可以啊。来，出配信。嗯，你的出配信你感觉如何？嗯，真的超紧张的。然后我觉得超搞笑的，因为毕竟出配信那一次时候是完完全全只是我一个人在准备，然后我也自己去做我的 slide， 然后我自己去做一开始的前面的一些小影片用 AE 去做。我本来是以为我可以当天做当天就弄，等到我弄到一半了过后觉得有点尴尬，但是到最后还是有点赶得上啦，就是有做出一点点小影片在那个出配信那边。Nero 安安哦，欢迎 Nero。Nero 有在哦、oh, ，OK hello。就否刚开始的时候就真的是超级紧张的，而且我没想到我一下子讲完过后面就是玩游戏。其实我本来是打算是讲出了过后，然后后面还是可以跟大家，但是就我自己聊天能力还在需要进步，我是打算有机会再做那个 2.0 出来，就会是 2.0。 你每次都有在潜伏在这里没出来、嗯、啊，出来讲话啊，没关系啊，没又不会怎样啊。他潜伏，他要谋杀你，知道吗？啊？他要谋杀？我先谋杀你，我已经跟你心结了，我两个。什么鬼？麦克啊，我一点想要跟你讲一个事情。什么东西？我可以上一个厕所。OK， 我在你的厕所里面装 camera。No， 你先给我上一个厕所，我带下来，很快的，因为我已经。OK，so。Hold on a second, hold on. Okay. So next is going to the toilet, even though I want to make a camera on his toilet, so it's okay, let's go to the toilet. Okay. See you in 5 minutes. Okay, so let me prepare something before he coming back. So how are you guys? Is everything okay?然后我真的有点心结哦。没有啊，下次一定就没有啊，就真的有一点点小心结啊，刚刚有一点点小心结啊，不过我又能做什么呢？没事。没关系，他回来了之后我们有大礼物送他。 We will have a gift for him afterHe's coming back, haha. I'm very evil, by the way. Hey, Demon, how are you today, my buddy Demon? Demon is very cute. Thank you for Tanu again. Thank you for the Tanu. I love you. I love Tanu so much. Tanu is so cute. Okay, testing. So, 你被拍了几张特底裤照？没有 ，sorry. Okay, welcome back, Next from the toilet. Hello. I think many people screenshot his undo. Okay, so Next. Okay, 你站在这里。Okay. 我也移来这里。啊，小、mm-hmm. 小叶子也移来这里。嗯哼。因为我们有一个大礼物要送你。We have something to show you.OK， 我跟你讲，这是到底是什么事情？No！ Okay, so we are going to watch his debut. Okay, let's start. Oh my god， 这是黑历史！我还想要delete掉，早知道delete掉啊！我下载了。对，我就是那么邪恶。哦，毛叶君，感谢。或者是我个人会比较。嗯，感谢旧团，感谢旧团。我这里是麦克，欢迎来看麦克李猫直播。哦，我懂。溺死狐水怪。
或者广东话你们也可以叫我感谢毛月君，等等等等我来，然后这个等等等我来发宣传哦。然后我年龄我忘记了哈，我先讲我是忘记了，因为我生日我已经是比较太久了 ，OK， 因为阿莹还在安慰你，出配性紧张症。Hi Raider， I think you need to give the English name box。工作地点其实是在那边，还就是刚从那一边哈回来罢了。OK， 回来哪里？嗯哼，先这样，我要问的问题，你回来哪里？不，你刚刚出配信，我好奇问一下。嗯哼哼，先等一下，感谢毛月君救团。嗯，哇，毛月君的英文名字是什么啊？我找一下。毛月君也是一个很棒的台币哦，那么大家可以追踪他的台。感谢救团。He's。我们一般都输入那个 ID， 原来中文也可以吗？哦，上司的。啊不不不不，something is wrong。安哦，前辈安。他应该是叫你不要开哦，你知道吗？有啊，纠团有啊，纠团有。感谢纠团哦，毛月君，开开辛苦了，你也辛苦了。不过就我认真说啊，不要再叫我前辈了，我真的不配当前辈啊。辈分上是，不过资历上每一位都很棒，在我这里没有什么前辈不前辈了。我还是感谢你，感谢旧团。然后小天使毛月君，你可以去追随一下。Hello， 毛月君，这个毛月猫。毛月哦，毛月君 ，OK，OK。嗯，我 Hello， 这里是小 Nex。对，小 Nex 是一个很棒的麻痹。那我们再看他的黑历史。啊，哈哈哈哈哈。有眼的人的黑历史就出配信，好不好？来，那么我来看下一段哈。Otozaka Yuki， 是叫 Yuki 可以。哈哈哈哈哈哈。Oh my god！ 讲的太快了，第一次。感谢哦，毛月君，可以啊，可以啊，你自己也会变很，你自己也会变很棒的 B 啊。Thank you, Timo. Thank you for the support. 因为在前面，我刚刚有在一直在做这一个 video， 就是一开始前面的一个小 video， 就是。我可以吐槽一件事吗？吐槽可以。讲说嘞。音乐比你讲话大声。对。你觉得那时候多紧张吗？而且也没有跟我讲到有音乐。那个，你那边有？就来不及做。现在有播啊。我说拖到最后。怎么拖到去？哦 ，OK， 没有，因为其实我也是在这边看这里的 Twitch， 只是我忘记那边是没有开声音的，所以。你有没有重新看水的？所以我就去 last minute 去。你讲英版那边，我真的觉得很好笑。什么鬼？你要叫他 Otozaka 吗？还是叫你 Yuki？ 还是要两个都叫？我们给 Hydra， Thank you， 的，开海加油啊！开海加油啊！做一个两分钟的一个，我可以真的是用到很长时间。叫 Yuki， 我比较叫 Yuki，OK。不过我看一下你的目标啊 ，YouTube 100追踪 ，Twitch 100追踪 ，Twitch 我可以成全你 ，YouTube 你自己想办法。就觉得这是开始。因为其实我本身的可以啦，加油啦！因为我本身啊有一些怀疑字，英版有一些怀疑字，我的拼音不是很准，我要跟你上华语课吗？拼音不是很准。你的拼音不准啊，你讲啊，对呀、啊、对呀、啊、然后我想问一下你出配信啊，你这样讲话啦，我觉得你之后了，你已经好很多了耶，比起毕竟我也很久没有这样子直接在一个平台里面这样子聊话嘛，难免会紧张啊，对不对大家？
不，你不，你只要有星海在，你就不会紧张。另回事哦，大概是另回事。那么我暂时先播这些，然后想问一下你的问题，就是你看的这个配信啊，嗯，你现在看回去你的出配信，你觉得感觉如何？我之前讲一句是黑历史啊，好不好？我有点不想看回去，虽然我不为什么，我到现在还没有 delete 掉哈。没关系，我已经下载了。险，我已经下载了，所以就你逃不掉了。UW iPad 有啊，还有玩 iPad 啊。我碟子。Oh shit！ 不对不对 ，iPad 上。Apex 说，我本身虽然是，不小心把你另外一个黑历史的声音播出来。我的，你刚播了什么？我刚没有听到。等一下，我们等一下还看那个。不过就是你自己，你对你自己出配信打分几分？嗯，出配信其实我说实话我真的很不满意啊，所以基本上应该是10到20分这样子的。10到20分哦。对对对、okay. 我讲了我对于一些对我自己我是特别的要求，苛刻一点点的要求，然后有一点点小失望啦。那么你有没有想过2.0再出配信多一次？有我想过啊，就是我所以其实我也是慢慢的在弄着。哎，等一下，我到底我来讲嘛，我4.0啊，我也是要重新出配信。稍等我一下，我马上回来。现在是小 Next 的台，不是麦克的好不好？啊，所以你看他在干嘛，摇来摇去，嘿嘿嘿。啊，这里是小 Next， OK， Hello， Welcome to Next Stream， OK， Not Michael Stream already， OK， It's now is my handle， OK， 这边是完全是我掌控的地区。但是其实我聊什么，你别跟我挤掰嘛，你我都没听啊。但你又讲你去不是也很久了、啊、一下子了、哦、关门啊。 OK， 你以为嘞，你以为是什么？还有我只是开了冷气而已啊。那么我想问你啊，你当时除了紧张心情有没有感觉，如就是你出配信前一天你会不会感觉害怕这种？其实讲真的，你们应该没有想到，出配信当天，前天我觉得还好啊，就我其实，在前天没有睡觉，然后我晚上在搞一个 video， 就其实出配信前面最前面的那一个小有一个小片段，那小片段是我连夜直接赶上来的，所以基本上讲紧不紧张，其实基本上就是因为忙不过来，过后到晚上，然后那个紧张感也随时虽然是说还在，但是就感觉上。就赶了过后又在紧张的那种感觉啊。为什么投胎不是你是哦，就我还在赶着新的啊，赶着其他的东西这样子，就是那些 video 的，小 video 啊。对对、啊。小 video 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什么鬼啊？你觉得讲那个黑历史就是这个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对。我的妈！你们这真的是直接把它放在我妹妹还没做好了。Happy to land, hold on, land be I back。我写的太快了，这一个。问你做的能帮我做吗？我有时间的话我可以做的。我想要做一个，不过要有配音。没有，我就你自己来。这里是哪里？我记得我在马路上。欢迎来到死亡派出所。你的配音好深哦。是 Next， 是这里的负责人，是帮助死亡的人。Oh my god， 我也不要了。Too late。遗憾的说，是的。我是怎么死掉的？死因，救老奶奶被车撞。哎呦。哎呦。天堂。直接轮回。哎，等一下，现在几点呢、啊、？Oh my god！ 这边就赶着时间。不是，等，你这个 case 我下次再帮你看，我再帮你看。你先在这一边先啦 ，OK， 拜拜。我记得我讲了很久吗？哦，你讲。
你知道我为了专访你，我去跑去研究你那些东西耶。啊，这个好可怜哦！你竟然把下载下来什么听？我为了专访好每一个人，我又去做功课，我要去研究啊。好可怜的意思。So, guys, let me explain. The video just now was made by himself. Whole night, yeah, whole night. It's very a long time. He didn't sleep on his debut. Just like a ghost. So I'm like, how about let me share it to the others, make you famous. 让你出名。什么鬼？好啦，那么下一个问题啊，嗯哼，啊，先暂时不要回到原位，因为我们等一下还有别的东西要播。那么你接不接受观众迫害？怎样讲迫害的程度？星海跟你睡觉，你的内裤什么颜色？这什么鬼？这算是问题吧？那迫害是我有点不大理解，迫害是怎样？迫害啊。啊，所以你这只鸟现在是怎样？啊？所以你是鸟还是天使还是什么？看不出你是什么物种。什么鬼？啊，其实。所以你跟秋，所以你跟秋儿在一起多久了？这个就不能了，乱乱来。哈喽。好了，你讲。就是讲，对，就是你讲破坏的程度啊。其实也还都还可以，其实我都还 OK 的。当然就好像这样，就是好像可以的话，就好像可以的话，不要尽量在好像我的台那边讲到其他的 V 这样子这些东西。迫害我应该没有问题啦，只是讲我没有问题，但是不要去破坏掉其他人就好了。不要讲其他 V， 等会我每次在你台讲其他 V 怎么办？对不起啊。没有，就其他讲到其他 V。还可以，只是不要把我跟他们猜过的，就是混在一起这样子讲会比较好。因为其实我也哪一种不知道对方的感受这样子啊。就哪一种？所以你跟秋儿在一起多久？所以你跟小狼是 BL 关系吗？所以你跟麦克是怎样这一种？啊，这去对的，对，其实这一种。啊，所以你有牵过 YQ 的手吗？所以你跟 YQ 在一起多久啊？这个也不能。No。哎，不是，就感觉上，如果讲我还好，讲你到其他的，我觉得有点怪怪的。我觉得没有啊，就是这种就是很经典的，啊、很经典的爱问呢、啊。OK， 哎，等一下如果 YQ 来，我觉得我会完蛋。跟你讲说 YQ 女朋友多，等下过来杀掉你。YQ 也是一个很棒的啊，让我给他一个 shout out 啊。对啊，YQ 名字叫什么？就是，可能有时候会。欸、哦靠！为什么突然间有其他 B 跳出来讲直播了？哎呦，今天很多 B 在联动呢。今天很多 B 在直播，连秋儿都在直播。对对，我去骚扰秋儿一下。对啊。我秋儿现在的这个时间也是在直播，他唱歌哎。什么结局没幻想？你开你个。我愿意在他回来前继续安静。哦，对不起，对不起，秋儿，对不起，对不起。好了，给他一个 shout out 了。那个秋儿嘛，秋。不过我讲个 YQ 没有直播今天。没有直播，应该是他在休息中，可能他是还在做工。哦，祝他加油啊！那么讲，那么好啊，不要太分心啊。我问你啊，就是喜欢玩什么、你喜欢玩什么样的游戏？OK， 什么样的游戏啊？其实基本上目前。比较多玩的，其实讲真的，因为目前现在我直播某些大些的游戏，其实是我还好的游戏 game， 最标杆都是原神、关羽啊，关羽也是其中一个，关羽算是
我停了蛮久一段时间，只是最近也开回来玩，就是对我来讲是一个放松的一个游戏啦齁。当然我最近有在练习这Valorant 还有那个 Apex 还有 Overwatch 这类型的 FPS 的游戏，还有那种 MOBA 游戏也是有，好像 Dota 2还是王者荣耀 AOE 我也是有在练习中，因为虽然是说我之前也是有玩了，但是停了一阵子啊，只最近在开始有在开始在玩回这样子。那么你是什么时候爱上星海的？星海当时开始出的时候就喜欢了。他喜欢他哪一个部分？这个有一点点，我刚才是讲，我现在只误会掉了你，你是讲什么部分？性格、身材、脚。OK， 身材也是，身材也是对，然后性格也是很好啊。他本身就上升去一个乖乖女这样子的，然后又是一个类似一个领导者这样子的感觉。他本身是一个乖女孩，好不好？不过而且没想到他现在是腐女。哈腐女，她是腐女啊！哦，对哦，对，她是一个腐女。OK， 这个是我有点意外到的，好不好？这个是官方我唯一一个很想吐槽的，为什么要把这些是腐女？怎么腐女不好吗？现在不是不好了，我觉得还好。OK， 但是等下星海在后面火很热。No， 他会理解我所讲啊，而且他又是一个奶妈嘞，你知道吗？我第一次个那时候拿星海的时候是，很多人讲星海没有那个暴击率打不上来，我是第一个把他打，不是第一个啦，但是我是其中一位把星海打成主席的玩家。不是你哦，其实是另外一位哦，叫做月余星空的。对对对，他也是有啊，就我也是其中一位啊，就特地把他打成主席。那么如果星海是真实人物的话，你会想要跟他交往吗？不会。为什么？没有啦，就我个人个人是觉得他是处于我尊敬的那一个方向啊。OK， 不过如果是他请他的海奇岛军队把你接去结婚的话。那个我就没办法拒绝了嘛，对不对？把你接去结婚说非你不嫁啊，这个就不另外讲了，对不对？你也在看秋儿，你先生，你真的是很爱分心哦，你这样讲没有啊，我讲哎，我在讲我臭弟弟啊。哦，没有，这个叫分身术还是猫头鹰在看我啦，其他什么怪什么史莱姆还是什么苍蝇在看秋儿啦。然后啊，也不要玩你，然后接下来就是跟 B， 有没有想过要跟哪一个跟 B 联动来主动找他们？其实有想过的，只是我一直是还没有踏过自己的那个门槛呢，觉得自己应该，你们应该过后要主动一点点去找他们了。你门槛太高了。不是门槛了，就对自己啊，我是觉得是对自己，而不是对于我要跟谁联动这样子。其实我也是有主动找过，但是好像找着秋娥啊，或者就是有一些他们发推讲要不要一起联动，我也是有去报名，看到时间对的话就报名这样子。因为有些时候是因为我的时间方面的问题啊。哦，应该都是我都是比较多半夜开始的嘛。哦，讲到联动，讲到联动，请问这一位是什么？给我一个碟子。什么？没事。请问你们在搞我吗？对呀，这个是三个人一起联动啊，就是内鲁丘尔还有我。他们没有那么快。嗨，高米，三个听过。Hold on， 我这里我要讲正式一点的东西先。Sorry for pausing， but， hi Komi， how are you today？ So Komi， I'm sorry， I'm sorry for your loss。 So we will send our condolences on you， and please be strong， okay puppy， we know you are okay。 So yeah， 节哀顺变啊 puppy。没有，他的爸爸今天早上过世。哦，我有看到。对，就是
给他加油打气一下。嗯，干巴爹，干巴爹哦。嗯 ，take care，take care。然后来秋儿，我不能，我来手是小 next 好不好？坐出来就讲到秋儿，有没有？因为我刚才点进去他们直播里面，我就顺便我两个。苹果好，那么两个，其实这个游戏我没有玩过哎、欸。哦，也跟换成番茄、它其实有点像那个 Overcooked 样子 ，PVP 啊、，The game will be like Overcooked 啦，就是那种就是我们要在特定的时间里面送到餐出去这样子。哦，不错啊，其实买一个游戏给我。Let me earn for one month around。One million，OK、okay? 有。有 go eat yourself 。OK 啊，那么我问你啊，你跟 DAB 彭彭联动，你有没有觉得感觉对他们印象如何呢？其实我就觉得他们都蛮热忱的、啊。来，有一位特别的，我要来跟你聊一下。嗯哼。YQ。啊哈。你觉得 YQ 人怎样？你们怎样认识的？ Okay.OK， 这边我就直接讲，，before 我当 V 之前，我就已经认识 YQ 了，啊，而且我们在以前都有联动过，他也是有给我特大的一个帮助啦，关于很多的一些 technical 的 issue， 其实有一些的 technician 那边的一些的问题，还是买新电脑的时候，那时候 before 当 V 之前要买新电脑的时候，我都有找他去问关于他的意见，他算是一个蛮热情帮助别人的一个。主播，你知道他最近来找我聊什么吗？聊什么？这个私底下跟你讲啊，是关于搬家的东西。哦 ，OK， 我就是，他真的是一个很热情的大哥哥啊。嗯，我不会称他为主播啊，就叫他个哥哥就对了。嗯，等一下啊，口很干啊，又是咳嗽了，喝多点水。那么秋儿你是怎样认识？其实都是一样啊，在推特里面看到新人一起，然后就认识了。除了 YQ 啊？除了 YQ， 那除了 YQ 啊，秋儿就是也是在推特里面也是有在那边看到互动，就是看到他这样子啊，然后就有看到他，你也是有邀他过来去那个 Discord 群的时候，其实小鱼比较了解到他，知道他，这我到现在还是知道他现在还是处于还没有就是那种还没有正式的出配信的那个地方，还在准备中的。我在等他。讲到准备中，其实我觉得他应该是准差不多了的吧，提出来了吧。PNG Tuber。啊，他是先是属于这个吗？不是吗？我很快乐。Oh my god！ 怎么？我点进去他的频道，他唱歌，我真的。他在唱歌，不是？我本来想要去问他，所以你其实出道的。啊，不要乱了。那么，好啦。OK。接下来一个问题。OK。这个会比较，可能会比较深入一点啊，就是，你觉得你目前当 B 最大的压力跟挫折是什么呢？其实觉得最大到现在，我觉得应该是因为我的 YouTube 还是上不到，而且也不能完全怪讲没有人过来看了，因为毕竟我自己其实最大问题是我的时间真的很不够用。有没有想过换工作？没有办法啦，因为毕竟我自己本身也从这一边里面稍微拿到我可以稍微维持我现在状况的一个工资。如果突然间换掉的工作的话，我也不懂突然间这样可以找到什么样的工作这样子。你是要跟我讲多少钱哦？然后我叫你坐办公室，你应该也是坐不住了。
对对，我是不喜欢在办公室做工的人的。其实我比较这个比较私人一点的。没有啊，这没有啊，这个没有啊，我没有要跟你聊私人啊，中之人就不聊了。嗯，现在聊 I don't fucking care 中之人啊，不过就是，不过就是你们会 care 的，我就尊重你啊。嗯，明白。那种没有在乎中之人的，我就跟他大聊客聊。那就只这是目前最大的是这一点，因为当然我自己也有精力现在再去想办法要怎样去提高我的这个这个里面的那些的东西啦，其实有东西在准备中了，可以这样子讲。期待啊，我很期待。对对对啊，这个东西可能快的话应该是年尾就差不多准备好了。什么？你要结婚了？结婚个头了，我现在还单身好不好？你要结婚好吧，不过无论如何还是祝福你啊。嗯，然后你怎样让自己心情好一点呢？我怎样让心情好一点？其实讲真的，最近心情好是吃饭哦，我都是吃饭比较解压的。吃饭解压？吃饭啊，或者是其实还 OK 啦，就是解压或者是找人家聊天这样子。其实我会比较做聆听者比较多一点点，有些时候听人家聊天啊，听人家唱歌啊，还是看人家的直播，其实笑一心情都会好一点。抒发？抒发呢？抒发？不是，你怎样抒发自己的情绪？如果你不跟人家讲的话。其实我还是有找人呢，找人去突然间聊聊聊聊这三方面的问题。原来最近比较少聊到的是，因为我自己本身是就是我真正给到我最大的压力，其实反而是工作方面的问题，真的是比较大一点点。你可以来找我聊啊。大概是这样的。不是，你可以来找我聊啊。我就有什么问题，你会来找我啊？讲真的。你不用担心啊，你不用想那么多啊，就是有问题来找我就对了。我们一直都在，我们一直都支持你啊。这个我也明白，只是最近因为看到大家也不是也比较多都不在嘛，对不对？有，其实要讲我下午都有在啊，只是就你都不在。因为下午工作关系啊，我也不能直接拿手机这样子跟大家聊天这样子啊。也对啊，对啊，所以只是刚好在晚上看到，大家不在 ，OK 咯，我就自己休息，自己做自己的东西这样子。那么好，那么接下来一个问题啊，来 ，OK， 这应该是最后一个 section 聊。未来你有什么规划或者什么？怎样去发展自己的频道呢？OK， 其实有想过的，我的未来的频道，其实末影来讲，就是绘画的台这一边都会稍微比较多一点工作的台，然后还有那一个也有在筹备着，就是歌会啦，歌会的东西也是有在筹备着。那很好、啊。OK， 而且也顺便讲了，其实我的 first cover 在筹备当中。好，很好啊。那个已经是有自己的那个那个歌词是我自己写出来的，不是我自己写，是歌词是我跟我以前的一位朋友曾经写过的一首歌词，然后歌曲我也找到人帮我去配那个歌曲了。好的了过后，我应该就是会直接放，就是准备录制这个套路出来。所以那个时候我在 DC 为什么会突然间跑来问关于录制的那些问题？所以这是你的第一首原创歌曲啊，也可以算是原创了那一个。当然我会在我的靠我那边就是直接讲这一个是我跟我朋友创作的一个歌曲歌词了。不过身份就不说了，因为你应该懂了。对，身份我就没有说了，我就直接写小奈喜朋友。你还真够义气呢。其实基本上听到歌词的，就假设如果他真的是听到这个歌词的话，就大概知道这个歌的由来了。所以还活着吗？还活着了，只是基本上我们都没联络。
我出去遇上某些事情过后，我们基本上没有联络。等一下来跟你聊一下这个，私底下。然后、嗯、OK， 下一个问题呢？嗯，来啊，你是不是还有一个东西你想要聊吗？那 Body Animal 还是什么的？哦，对对对，哎，其实我其实想这个要那个for 联动 for collect 啊、for one one games 这边也是稍微掺错一点英文呐、啊。Actually for one is the I want to fighting people the VTuber or any friend for play the Body Animal for collect because in 20th of September they will come out the new games 啊。Actually, I finding the someone can play with me together with the Body Animal. Okay, 就一起玩这个。Okay, he is Malaysian, confirm. Malaysian, Manglish. Yeah. Okay, easy say. He is inviting all the streamers, VTubers, and also whoever who have played Body Animal. You may join his game if.The game release. Yeah, that's what he want to say. Yeah. 来，接下来是安利福利安利时间。哎，怎么会有福利？什么鬼？来，这里有一个福利要给你啊，就是畅快的聊出你最心中最想要联动的 V 朋朋们。OK。但真的哦。我很想联动的，但是你去三级罗森的罗森米，罗森米，我只骂你啊！我想跟他们联动哭了。虽然我因为不大好，但是也是蛮希望可以跟到他们啊联动到。我问你一个问题啊，如果你跟他，如果你没有机会跟他联动，可是我专访到他们，你会跟我绝交吗？会啊，会。继续 guys。你就是人家突然间来跟你讲，哎、欸，那个罗生密来我专访，我直接立刻跟你讲，丢掉。不过我也可以帮你安排献花仪式啊。献花仪式什么鬼？我要靠我自己去找他们联动，好不好？就讲说有一个神秘来宾要想要献花给你。No. OK, guys, I need answer. What if Rosemi and Maria come to my interview podcast? What you guys think? Will you guys kill me? Will you guys kill me or feel great on it or like what he said? Just say goodbye with me. I would like to know. 我想问一下 Rosemi 的新衣服好看吗？欸，超好看的，他那个给我感觉很，就是很像很青春的一个少女的感觉。有没有想要他的男生抱枕？你没有去到这个程度啦，哈喽。你要我最多就是想要他的例会就好了。你大哥把那例会拍。你要我可以成全你啊。不用。没有啊，就帮你一下。然后就是，来下一个问题。OK， Maria 和 Rosemi 哪一个比较漂亮？哇，你这种毒 ，cannot， 我这个我无法回答到你，好不好 ？No， 我、哦、这个很难很难很难，这个我完全不能讲，因为两边都很可爱，哎，都很可爱，都很好看。OK， 没有一个。OK， 没有选择。OK， 如果两个都想请你吃饭，你要去哪一？你要赴哪一个约？我可以两边都赴约。同一起吃？没有，刚好他们两个撞时间。Oh my god， 你这个是真的是很毒啊！你这个，我可以选择沉默。选一个。要不然就是我帮你选，。No， 你这个太过毒了，cannot， 哇老喂。好了，我接受你两个的答案了。Uh-huh. 所以你两个都想跟他们吃饭了、哦。对呀、啊、对呀、啊，有机会的话肯定。
OK， 我不想再问了，我不想再问下去，我觉得你会杀我。你还要问那两颗那两位的问题吗？男，你第三季男 B 你会想找谁联动？男生的话，对，男生的话应该是找那个 Will Vermillion， 应该想找他。Vermillion，哦 ，OK。Vermillion 本身我是蛮喜欢，是因为他是韩国嘛，他会讲韩国话。然后来。来 ，OK。我觉得如果问我男的话，我会晕倒。如果你问我女的，我很快，我可以跟你讲，我想要跟米嘎吃饭。米嘎，那是杰比的不是吗？没有啊，他不是杰比，他印尼的啊。印尼的哦吼。我如果是讲，我想找米嘎吃饭，然后男的话，我每个都要。你这个花心的种子，我就要男人啊，你要我怎样？好了，不过今天感谢你来啊。嗯。然后大致上的问题都问完了。时间过得好快，对不对？对。然后大家，我想跟大家说一下哦。来 ，I would like to tell everyone that next is actually a very nice YouTuber. If can, please support.Please everyone give him a support, okay? Like, okay. We hope that he can be very nice and strong actually. Thank you all. 然后接下来我想要给你一个东西。Okay. 其实我在跟你专访的时候，我其实也在画画的。哦、oh.我刚才有跟你讲过啊。对啊，你有跟我讲过。然后我想问你，你觉得我画画你会给我几分？如果是平的话，啊哈，你觉得你会给我几分呢？我刚刚送你的那只，不是送啊，就是我刚才问你的那一张。刚问我的那一张啊，就是我在自拍的那一张。其实我个人是觉得。如果以画还没有，因为我还没有看上色了。如果自己画一线的话，跟手啊些的话，我会给到于70-80以上哎、欸。哦，我的图不上色的哦。嗯哼，没有上色了，就以不上色的情况来看呢、啊。嗯嗯哼，我从来不上，我从来不上我的画的色，除非是我找人委托。嗯哼。一零二二，拜拜。Hello， 玉林安安，来，我来了，来，我给，来，我来推广一下玉林哦。玉林也是一个很棒的台币朋朋，那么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玉林哦。So， 玉林 is a very nice Taiwan YouTuber. She's a chicken and everyone please go follow our 玉林 as well. She is a very sweet girl actually.然后玉林最近好吗？拜拜，出去啊！亏广告死小狼。对呀、啊，就是很久不见玉林了嘛，所以就来看一下玉林嘛。玉林很赞的，然后玉林，我说真的啊，你的3.0很好看，你的3.0超好看的。有机会的话，我还想再找你来专访多一次啊，可能你可以带玛丽安露露一起来。今天开始有点忙，没事啊，慢慢来啊，总会有时间的。那么，对，然后小电视，你有什么话想要说的吗？什么事想要说啊？嗯 ，Hope you guys have a nice day， 就是一个很快愉快的晚上。然后可以的话，可以多关注 Michael， 还有啊，去看我的台。目前我是在 Twitch 或者是在 YouTube 里面两边都会有在跑。而且 Twitch 的话，通常是在你们都会看到我在半夜的时候，12点凌晨12:30会出现，然后会有一个星期的其中一天会是在晚上或者下午都会有出现的，因为那天刚好是我工作休息。好、哦好啊、哦，大家你们看他光是他画的这一张，我就觉得大家可以，他值得去看，值得去看看这一位男人呢。
真的好看呢、啊，这是我蛮满意的一张、嗯。对，玉宁要 4.0 哦，恭喜哦。然后玉宁，玉宁，这里先跟你说哦，明年我可能会毕业转身哦，就是先跟你说一下。不过我还在啊，我还在，只是换一个身份而已。嗯。然后，然后这个就是他画的 Mista， 帅不帅？其实我觉得选这个向日葵也是很厉害耶。嗯哼，我觉得我是发现到有蛮多人都是选这一个。你知道为什么吗？啊哈，为啥？向日葵的在花果的语言里面，花语里面呢、啊，向日葵代表着思念、尊敬。嗯。思念、尊敬与分离。嗯。所以这就为什么大家如果在有人要毕业或离开的话，都会放向日葵的原因。然后我自己家里也有种向日葵啊，因为我想要纪念他。嗯，我跟他的兄弟花，大概就是这样啊。OK 啊，今天的专访也是差不多了，感谢玉宁来看台呢。然后那个拜拜，感谢观看哦，也感谢追随，然后就是感谢你来，希望你们会喜欢麦克。那么今天的直播应该就是到这里了。那么我的话，我有话想给小 Ness 的，就是兄弟啊，嗯，兄弟啊，我们认，兄弟啊，我们兄弟啊，我们已经认识快4个月了嘛，对啊，时间过好快。啊，太快了！在这里衷心的希望你的 B 生越来越好，身为你的前辈，也是希望你未来前途越来越好。就是如果可以的话，多多联动啊，我带你去认识多一点的人。OK， 可以。我带你去认识多一点的人，然后有机会的话，你也可以带 YQ 来给我专访一下。嗯 ，OK。然后有机会的话，也想跟 Neru 他们联动啊。然后无论如何，加油加油就对了。嗯，好。那么今天感谢大家的收看哦。那么今天，让我来选一下要去纠团给谁。Let me see who I want to go into raid. Like, there's a lot of people actually. Who I should raid today? Okay. I think I. Oh my god, there's a lot of people now streaming.但好多人正在直播，我应该纠团给谁呀、啊、？OK， 我选到我看到一位了，就他吧。新加坡的 VTuber， 来带你们去见一见新加坡的 VTuber Just Jack， 他现在正在卡拉 OK， 那么希望大家会喜欢他哦。哎，那么这里感谢大家的追随哦，那么我们下次见喽。哎，拜拜，拜拜，结尾。那我们现在开始纠团，我们走吧。OK， 小 Ness， 你好棒。